来看上新的消息，宜兰县长林祖标涉贪丁4案，检方是揪出20档的动刑哦。今仔早起，林祖标是强调讲，伊是清白，法院会行伊公道。宜兰地方法院伫下晡2点半一审宣判，林祖标嘛亲身去法院听判决的结果。法院是以道理、洗钱、有公务人员财产不明罪，计共是判伊有期徒刑12档6个月，替代公款6档，以地方制度法停职。宜兰县长林祖标涉贪丁4件案件，法院下昼2点半要宣判。林祖标早起照常主持扩大官务会议，也让我们这个持续的努力。对官司，林祖标是讲以光明正大。 直面光明磊落，相信法律是公正的。谢谢。检方指控林祖标涉嫌指示县府的官员，独立地主免缴土增税，白花打甲铁。2020年总统大选宜兰竞选总部的费用，也有7844万的财产来源不明。依照贪污治罪条例，违背职务行为，收取无正当的利益，财产来源不明等罪嫌起诉，涉贪的部分就处20年的动刑。林祖标批评检方先下旨才违背。 用恐吓、武力的方式不当出口径，伪造笔录，虚构犯罪事实。4件案件总共15位被告，涉案的官府官员、高雄处长黄志良、罗岗处长康立和等人，今仔日也照常参加官务会议。若是林祖标因为贪污被判有罪，到时县长的会就会由副县长代理，县府的一级主管也可能因为案件有变动，影响会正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